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学习一首《美丽的草原我的家》。如果您喜欢唱歌，如果您想学唱歌，那就在您的屏幕上点点红心，然后呢点个关注，记得每天上午9:30来到吴老师直播间，咱们公益的声乐课堂教您唱歌。在演唱这首歌曲的时候，我们要注意，首先这是一首描写美丽的大草原的，所以我们的情绪呢要积极。然后我们每一句的最后一个音呢，它属于开口音，所以我们要注意，在我们演唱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把腔体打开，来体现我们草原的一种宽广。2、3，走。美丽的草原，我的家，风吹绿草遍地花，彩蝶纷飞，百鸟儿唱，一湾碧水映晚霞。腔体打开，骏马好似彩云朵，牛羊好似珍珠撒，啊嘿，牧羊姑娘放声唱，愉快的歌声满天涯，牧羊姑娘放声唱，愉快的歌声满天涯。